一只蓝火三眼的哈士奇白送给你，你能养得了吗？除非啊，你能像奥斯卡的主人一样，随时随地就把哈士奇狗自闭。养哈士奇的铲屎官可以评论区晒照片了。我还是比较佩服那些养哈士奇的铲屎官，不知道是什么信念能让你们去选择养这个二傻子呢？其实啊，二哈还是看别人家养的有意思。看看以下这些，你家二哈有没有中招？第一个，精力旺盛。雪橇犬出身的哈士奇精力非常旺盛，所以它的运动量特别大。因为在以前，它拉雪橇的时候可以负重跑40公里。如果你喜欢出门运动，那养哈士奇啊就没啥负担。就比如说那个80岁的老爷爷也可以养哈士奇。如果不爱运动，家里还没有足够大的院子，那就只能陪他在家大战300回合了。要么就先去转移自己名下的财产，毕竟哈士奇这种狗啊，拆起家来可不是看价格的。第二个，拆家。拆迁队大队长的称号可不是白叫的，什么东西啊他都能给你拆开，小到桌角门框，大到沙发床垫，这个不光要考验你的耐心，还要考验你的经济能力。毕竟每只哈士奇都自带20万的装修计划，具体的可以去看看，只要是哈士奇都行。第三个，哈士奇经常会发神经，尤其是母哈士奇，大概是所有狗狗里面最神经质的一个了。哈士奇有点神经质，体现在会突然做一些意想不到的事儿，也会做一些让你感到崩溃的事儿，比如突然失控，或者莫名其妙的就开始在路上狂奔，再或者就是毫不预兆的在家里乱拆家，有时候啊还会原地打转。第四个，它的服从性还特别低。都知道哈士奇的智商在犬界排名第45，而这个排名呢就是根据服从性来排的。哈士奇自始至终都没有忘记拉雪橇的使命，经常释放天性将主人当雪橇拉。因为在以前拉雪橇的是需要4只以上的雪橇犬，其中一只呢是领头的，领头犬的地位和主人是一样的。同时头犬可以拒绝主人的指令，因为主人是坐在雪橇的最后方，如果遇到危险主人是看不到前面的路况。而哈士奇作为领头犬需要自己独立思考问题，那哈士奇是自动实现的安全实现，但是现在的选择大多数都是这样，他就把自己当成选择思考，所以哈士奇的功能性就特别低，一样得是像咱立刻选择一样哈士奇。第五个，行，第二场没事都知道，还喜欢出门好看，一个礼拜被如果弄也不好意思弄就讲一下哈士奇。而且这样好的没有就是来头，因为啥就是大狗就是做那些就是你养的不好感，这医生还有这保安是比较有的，以后养也万一那都你一天天天日常的话就保安跟保安反应。